055驱逐舰上出现的小无人机，是不是说明当年美国朱姆沃尔特的梦想在中国海军已经实现了？各位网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刘小飞。近来呢，海军公布了一些照片，就是显示在我们的055导弹驱逐舰的直升机甲板上面呢，起降了一架小型的无人机。而这个无人机特点呢，是有多个旋翼提供升力，起飞之后呢，机身后边有一个推进桨可以提供推力，也就是说，它像大疆那样靠这个旋翼起飞，然后像普通飞机那样可以平飞。好处呢是垂直起降的时候不需要跑道，平飞的时候呢，这个飞行效率呢比直升机又高。缺点也是很明显的，就是你平飞的时候，用来产生垂直起降升力的那几个小旋翼这个时候就没什么用了，只能产生阻力。所以这种飞机这个气动外形速度就不会很高。经常关注无人机发展的朋友，其实都特别熟悉这种无人机构型。就是好几年来就是历届的这个大奖赛上也好，包括现在市场上也好，这种起飞方式、这种飞行方式转换已经是非常普及了。说起来算不上有什么新意，没什么创意。而且呢，这种无人机里边呢也有区分，有些是全电的。凡是玩过无人机、玩过大疆的朋友都知道，这种全电无人机这种垂直起降的，它这个飞行距离都不远，而且载荷比较小。那么有些呢是混动的，就是电动机带4个垂直起降的这个旋翼，让飞机先起飞，提供升力嘛。然后平飞的时候呢，就是再用油机提供推力。那么相比之下，后边使用那个油机呢，动力就强劲了很多，比全电的航程要大好几倍，有的可以飞数百公里，能带的载荷呢也稍微高一些。和美国海军那个 RQ-8无人直升机相比呢，如果是同等重量条件下，可能航程会高很多。咱们的官方媒体对这个无人机的介绍说是它可以参加反潜作战，但是我们要考虑一下，055是可以携带直升机的，直升机上有雷达、有声呐浮标，有的呢还有吊放式声呐。反潜任务过程中呢还要带上鱼雷，这些都是反潜的全套装备而我们这个小无人机上好像基本都没有，也就是用红外还有可见光的探头，能够连续数小时对海面进行搜索，就是找一下潜艇的通气管或者是潜望镜。反潜作用呢不会说没有吧，可能也是比较有限的。那么055驱逐舰上要这么一个气动外形布局没有什么新意，载荷又很小的无人机干什么？说到这里呢，我们不妨看一看美国一艘锈迹斑斑重出江湖的新船，就是那个 DDG-1000朱姆沃尔特。然后我们想一下，这艘船原来的核心任务是什么？其实美国人设计朱姆沃尔特最早的目标就是用船上的155毫米口径火炮，配合最大射程180公里的远程精确制导炮弹进行炮击。说白了，那是个大炮船。后来一枚炮弹价格涨到了80万美元，美国实在玩不起。但是呢，离开了这个高价值炮弹，朱姆沃尔特就会变成一个普通炮舰，所以就导致这个驱逐舰被整个放弃了。现在在打算进行彻底改造。那么180公里外，这些精确制导炮弹是如何打击目标呢？尤其是地面目标，一般呢都是需要前方有人或者无人机进行观察，然后呢提供目标坐标，再把这个目标坐标呢转换成 GPS 数据，引导 GPS 制导炮弹进行打击，或者呢是有人用无人机用激光进行照射目标，引导激光半主动炮弹进行打击。两种指导体制都是有可能的。而我们055舰上这种无人机是不是就有可能具备这种观察、搜索、照射能力？如果我们的130舰炮也能够高速连续发射，射程超过100公里的制导炮弹，那么在作战中能发挥什么样的效果？比如说用于登陆作战，这种精确炮击的火力连续性可能要比察打一体无人机效果要好很多。因为察打一体无人机携带的弹药呢重量有限，数量也比较少，一带就是2枚、4枚、6枚，如果带多点的话，弹药比较小。而130舰炮本身分量就很沉加上这个舰炮射速就非常之高，那么它就可以在无人机的指示下，对敌方一大片区域里边的重点位置一个一个清扫掉。比如说打机场，那么在无人机的观察照射下，远程打击就可以把机场的那些飞机那些洞库的入口一个精准命中。至于说海上作战，比如说对方可能有些小艇，
还不是什么光华6导弹艇那种，可能更小，就是类似伊朗买的那批竞速艇大小的，外形低矮，雷达反射面积就特别小，所以用一般雷达制导的反舰导弹基本没办法。但是呢，这种目标用激光半自动炮弹打效果特别好，以130炮弹的威力都不用直接命中，只要是能够在身边爆炸，这些小艇全都受不了。所以呢，这些小无人机看上去并不先进，但是呢，没准正好说明美国朱姆沃尔特当初的作战想定，没准就在我们的各型驱逐舰上实现了。好，关于055上出现的小无人机，除了反潜还能干什么用？今天呢，我们就分析到这里，欢迎大家继续关注我们的栏目，我们下期再聊。